可里面只有沙沙的电流声，根本没人回应。难道是设备坏了？我自言自语道，心里却升起一股不祥的预感。我又试了几次，结果还是一样。没办法，我只能暂时放弃，继续守在监控屏前，密切关注着外面的动静。时间一点点过去，外面依旧静得可怕，连平时偶尔能听到的恐龙叫声都消失了。这种异常的安静让我更加不安。突然，远处传来直升飞机轰鸣声，直升飞机朝保安亭头顶上空。我兴奋地冲出门，在马路上朝头顶的直升飞机挥手。我看着直升飞机朝大海方向飞去，四周慢慢地恢复宁静。我看到马路边铁丝围栏出现的破开，突然意识到自己处在危险状态，赶紧跑回保安亭内。中午12点，我煮了一碗泡面当午餐，吃着热腾腾的泡面，我稍微感到了一丝慰藉。可就在这时，我听到铁丝往外传来咔嚓一声脆响，像是树枝被踩断的声音。我立刻放下泡面，冲到监控屏前，死死盯着对应的屏幕。屏幕里，一只体型比迅猛龙大上不少的恐龙出现在画面中，它的皮肤呈暗绿色，布满了不规则的斑纹，嘴巴里露出锋利的獠牙。它正用头不停地撞击着铁丝网，发出沉闷的响声。铁丝网在它的撞击下微微晃动，上面的铁锈簌簌掉落。我的呼吸瞬间变得急促起来，双手紧紧攥成拳头。这只恐龙我在应急手册上见过，是食肉牛龙。手册上说，它虽然没有暴龙那么强大，但速度极快，同样极具危险性。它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难道安全区的事故比我想象的更严重？食肉牛龙撞击了几分钟后，似乎累了，停了下来，用那双凶狠的眼睛扫视着周围。